好了，咱们做到了2013年底上牌的凯迪拉克 SLX 车内啊，说了挺绕嘴。有人说了，你老说性价比，到底性价比高在哪儿？咱们说一下配置啊。首先从左到右，我们看到啊，中控台全是那种软质的真皮包裹啊，全是软质的。主副驾驶西部 ABC 柱气囊有的，我们看到啊，电尾门有的，方向盘加热，这是很多这个价位的车型提供不了的。凯迪拉克有的方向盘加热啊，很受一些女士啊，很受一些北方人的喜爱。然后我们看到自动大灯、BOSS 音响，整车的音响都是 BOSS 的。然后这种仿木纹的这种内饰的这种覆盖，然后这种触摸的按键、座椅加热、电动座椅、车身 ESP、定速巡航、真皮方向盘，整车的原车的大屏，然后 CD、全景天窗、语音控制，中型的 SUV 里边配置这辆车完全算是高的。当年的49万多的版本，不光给了你这些配置，还给了你什么？还给了你适时四驱，就是它要比这种两驱车型在城市里使用，如果说你遭遇一些下雨啊、路滑呀，或者这种下雪的路况，它的行驶稳定性要比两驱的要好一些，对吧？我们之前说过适时四驱、分时四驱、全时四驱，等等等等的区别，今天就不赘述了。这样一辆车，有人说了，说多少钱呀、啊？是吧？买套 BOSS 音响也得10000多。这辆车目前市场价格多少钱？2013、2014的啊，目前市场价格应该在13-14万以下，所以说性价比体现的非常非常的明显。这辆车唯一不足的，让我们看到的啊，就是它的内饰搭配，像这种米色的内饰，时间长了容易显旧。有人说了，中型 SUV 你说的这么好，是一点缺点都没有吗？坐到后排跟大家聊一聊。全景天窗有的，然后米内黑色的这种内饰搭配，显得没有那么压抑。这辆车的最大的缺点啊，就是我们说的致命的缺点，就是空间。作为一台中型的 SUV 啊，它虽然说有了很好的通过性，很有了这种适时四驱的系统，但是它把车内的空间压缩的比较小。我们看到头部空间两指，膝部空间两拳，就是很标准的一个家用的一个空间。所以说啊，如果说你对这辆车在空间上有很大的期望，这辆车并不能给你很好的体验。只是外观看着比较大，其实内部空间并不大。但是啊，作为家用来说，作为性价比这个角度，这辆车完全可以买。上一期节目说了啊，选择公里数少的、公里数实表的这种车型可以购买，没问题，开个几年赔不了多少钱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想了解更多的车型的价格，了解更多的汽车知识，关注大飞车记，欢迎大家给我们留言、提问、私信，您的点赞、转发是对我们最好的鼓励，谢谢大家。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大飞淘车记，给我们留言提问，我们会不定期的给大家集中的回复。好了，这期节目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